Hello， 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歡迎來到我的頻道。好，今天呢，我們要來聊一個所有人都在關注，但心裡又有點七上八下的話題 ——AI。我相信你跟我一樣，每天都被 AI 的新聞跟各種新工具轟炸，但我們心裡真正想問的其實是：這到底對我的工作意味着什麼？我們花了這麼多年累積的專業知識，那些技能，在未來究竟是會因為 AI 而變得更有價值，還是說會慢慢地被侵蝕，甚至被取代掉？沒錯，這就是我們今天要來直球對決的核心問題。AI 的出現，究竟是讓你過去那些努力在市場上變得更加搶手，還是反過來讓你的專業技能變得越來越普遍，甚至越來越廉價？這個問題其實真的直接觸及了我們每一個人的職涯焦慮。所以說，要回答這麼重要的問題，光是看那些聳動的新聞標題是絕對找不到答案的。所以今天我們要來點不一樣的，我們會深入剖析一份來自 AI 巨頭 Anthropic 的經濟指數報告，完全用數據說話，來拆解 AI 到底帶來了哪些真實的衝擊。這份分析可以說是給你一個真實圈內人，也就是從開發者跟經濟學家的視角所看到的真實樣貌。好，那要精準地理解 AI 的影響，我們當然不能只憑感覺嘛，對吧？我們需要一套可靠的分析框架。Anthropic 的這份報告就提出了一套很棒的分析方法，裡面包含了5個核心的指標，他們稱之為經濟機緣。這聽起來可能有一點點學術，但你別擔心，說穿了，他們其實就是我們今天用來拆解這個複雜問題的5把關鍵鑰匙。來，我們一把一把來看。第一把鑰匙叫做任務複雜度，這個指標非常關鍵，因為它幫助我們搞清楚 AI 現在的能力到底只是能處理像幫我修復一小段程式碼這種比較簡單的任務，還是說它已經可以勝任像從頭到尾幫我重構整個軟體系統架構這種高度複雜的大工程？你想想看，這兩者之間的差距對產業的影響力當然是天差地遠啊。第二把鑰匙是技能水平，簡單來說就是看做這件事需要讀多少書啦。這個指標能幫助我們判斷 AI 這一波浪潮到底是像過去的工業革命一樣，先從取代那些低技術門檻的體力活開始，還是說它其實正在直接輔助甚至挑戰那些需要高等教育背景的專業人士。這就直接關係到它到底是誰的助力，又是誰的威脅了。第三點，使用情境，這個就很好懂了，對吧？就是看大家到底都拿 AI 來幹嘛。如果大部分人都是用在專業工作上，那它對整個勞動市場跟生產力的影響就是最直接、最馬上的。但如果是大量被用在教育學習上，那可能就預示着未來幾年之後，整個勞動力的技能結構將會出現巨大的轉變。第四， AI 自主性。這是在衡量我們跟 AI 之間的工作關係。你到底是把 AI 當成一個強化你能力的副駕駛，在旁邊給你建議、幫你輔助，還是一個你把工作任務整個外包出去的自動化工人？前者是增強你的價值，後者則可能是在取代你的位置。這個區別超級重要。最後，也是我個人認為最關鍵的一把鑰匙——任務成功率。這可以說是最殘酷的現實檢測了，因為 AI 能夠長時做一件事，其實沒有太大意義。它必須要能成功地完成，而且是穩定地成功完成，才能真正產生經濟效益。這個成功率的高低，直接就決定了它在商業應用上到底是一個有趣的玩具，還是一個可靠的工具。好了，5把鑰匙我們都介紹完了，現在重點來了，讓我們用這些工具來看看數據到底揭示了什麼驚人的事實。你猜猜看 ，AI 這波浪潮到目前為止到底正在幫助誰？答案真的可能會讓你非常非常驚訝。好，我們直接來看數據，結果真的有點反直覺。數據顯示 AI 對於越複雜、技能要求越高的任務，它提供的加速效果反而越驚人。你聽聽看這個數字，處理大概是高中學歷程度的任務 ，AI 能讓速度提升9倍；但是處理需要大學學歷的專業任務時，速度竟然能提升高達12倍。
這代表什麼？這就表示現在的 AI 根本不像我們想的是個只能打雜的初階實習生，不，它更像是一位經驗豐富的資深顧問。當然啦，事情總是有另一面嘛。報告也很誠實地指出，雖然複雜任務的加速效果更好，但它的成功率也稍微低了一點點，大概是66%，比簡單任務的70%低了4個百分點。不過，就算我們把這個成功率打個折，你把總賬算下來 ，AI 為高技術工作帶來的淨生產力增益，依然是遠遠超過那些比較簡單的工作。接下來這點超級重要，我們要來談一個更深入，也可能更令人擔憂的長期趨勢。你想想看，當 AI 接管了一份工作裡面最困難、最具挑戰性的那個部分之後，這份工作本身還剩下什麼價值？這就是我們必須要嚴肅看待的所謂工作降級的風險。為了精準衡量這個風險，報告裡提出了一個更進階的概念，叫做有效 AI 覆蓋率。它衡量的不是 AI 能嘗試做多少事，而是它能成功搞定的事，在你全部的工作時間裡佔了多少比例。這個才是評估 AI 對你飯碗衝擊有多大的真實指標。我舉個例子，你就馬上懂了。放射科醫師跟老師，你覺得 AI 對誰的衝擊比較大？直覺上，我們可能會覺得老師的工作很雜 ，AI 能幫忙的地方好像很多。但實際上，老師最核心、最花時間的其實是課堂互動、班級經營跟個別輔導。在這些事情上 ，AI 的有效覆蓋率其實相對低。反過來看，放射科醫生，他們最核心、最耗時的工作就是判讀醫療影像，而這恰好就是 AI 目前有效覆蓋率極高的一個領域。所以你看，關鍵真的不是 AI 能做什麼，而是它能成功做好的是不是你最值錢的核心業務。而且數據也進一步證實了這個趨勢。統計顯示，在整個經濟體中，所有工作任務平均需要的教育程度大概是13.2年，但是AI 目前能夠有效覆蓋的任務，平均竟然需要14.4年的教育程度。這在美國的教育體系裡，已經相當於副學士學位了。這就再次證明 AI 這波浪潮的火力真的就是很精準地對準了我們這些白領的專業工作。這就帶出了一個我們每一個人都必須自問的非常尖銳的問題：如果 AI 把你工作裡面最高技術、最值錢的部分都自動化了，那剩下那些比較瑣碎、重複性高、更偏向執行的工作，它的市場價值還剩下多少？比方說，一個律師，如果 AI 能幫他完成90%的法律研究跟判例分析，那律師剩下的工作會不會更偏向行政跟客戶溝通，導致薪資天花板下降？或者一個設計師，如果 AI 能生成數十款高品質的設計初稿，那設計師的核心價值會不會從創意發想降級為篩選與微調？這個就是工作降級最核心的焦慮。我們繼續聊下去。好，聊完了個人的層次，現在我們把格局拉大一點，來看看從整個國家的宏觀經濟角度 ，AI 又呈現出什麼樣的樣貌？這不只關乎生產力，更關乎全球的競爭格局。最開始如果只看 AI 帶來的驚人任務加速效果，經濟學家們都非常樂觀。他們初步預估 AI 能為美國的年度勞動生產力帶來額外 1.8% 的成長。這是一個非常驚人的數字，幾乎是重現了90年代末期網絡泡沫時代那種高成長的榮景。但是，當我們把前面提到的任務成功率這個殘酷的現實因素也加進去計算之後，這個預估值立刻縮水了1/3，掉到了 1.2%。這中間少了的 0.6% 代表什麼？就代表了理想跟現實的差距。這也告訴我們 AI 的穩定性和可靠性是決定它到底能不能真正轉化為國家經濟成長的巨大變數。這也是為什麼企業在導入 AI 時，不能只看 demo 有多酷，而是要看它在真實業務流程中的成功率。在全球的赛局中數據也顯示出很有趣的差異在高收入的這些富裕國家，人們使用 AI 的主要情境是專業工作和個人用途。這代表 AI 在這些國家已經開始深度的整合進日常的經濟活動和生活當中，變成一種實質的生產力工具了。
但是你再看看中低收入的開發中國家，那個景象就完全不一樣了。AI 最主要的使用情境竟然是教育，這就描繪出了一條非常值得關注的採用曲線。這可能意味着開發中國家正在利用 AI 當做一個跳板，大規模的培養新一代的數位人才。這場全球的 AI 競賽，重點可能不只是誰的模型比較厲害，而是誰能更快地養出一整代懂得怎麼用 AI 的勞動力。今天在教育上的投資，可能就會轉化為10年後在經濟上的超車。好了，分析了這麼多宏觀的數據跟趨勢，最終我們還是要回到最重要的問題：那我該怎麼辦？綜合以上所有的洞察，我們到底該如何規劃自己的職涯，才能在這場巨大的變革中，不僅僅是活下來，而是活得更好？簡單整理一下剛剛的內容，有3個關鍵啟示，我希望你一定要帶走。第一，請重新認識你的 AI 同事，他不是一個初階實習生，而是一位能力超強的資深同事。所以你該思考的不是把什麼雜事丟給他，而是要如何利用它來攻克你工作中那些最複雜、最高技術門檻的挑戰。第二，有效覆蓋率遠比 AI 能做什麼的任務清單來得重要。你真正該去研究的是 AI 在你這個專業領域針對核心任務的成功率到底有多高，這才是你的護城河。第三，工作降級是一個你無法忽視的真實風險，你必須立刻開始盤點，並且強化你工作中那些 AI 無法取代的部分，例如複雜的跨部門溝通、深刻的同理心、真正的原創性思考，以及帶領團隊的領導力。總結一下今天的重點，這份報告告訴我們 ，AI 的影響遠比取代工作這4個字要複雜得多。它不是單純的消滅低階工作，而是在重塑高階專業工作的核心價值。這也把一個最根本的選擇題丟到了我們每一個人的面前。在 AI 的時代，你究竟是要成為那個善用工具、定義問題、做出最終決策的策略家，還是會慢慢的淪為被工具定義工作流程，只剩下執行任務的執行者？這個問題值得我們每個人深思。今天的內容就到這邊。如果你覺得這集有幫助，記得馬上點讚加訂閱加開啟小鈴鐺。我們正在衝訂閱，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們下次見，拜拜。